你好，欢迎收看6月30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萧佳慧。首先带来关心疫情的最新消息，花莲县连续第12天零确诊，县长徐正卫、秘书长张义华和卫生局长朱家祥下午3点在卫生局召开例行性的防疫会议，并针对莫德纳疫苗施打预约、孕妇与长辈预约状况以及超商贩售家用型快筛试剂进行说明。花莲县政府6月30号开始接受民众疫苗施打预约，卫生局长朱家祥表示，今天只有1/5的长辈预约成功。县长许正伟表示，东大门夜市的开放，就目前各地的新冠疫苗施打率不到10%，一旦开放，担心疫情进入花莲，影响30万乡亲的健康。而 CDC 目前还是三级警戒，仍然会依循中央 CDC 的防疫措施来进行防疫。在北台湾，无论是北农，到目前已经是127个人确诊，北农和淮南市场，而在桃园804也有院内的感染，在屏东秘鲁的这个祖孙，一共是15个人确诊，12个人是印度变种病毒 Delta 的病毒。所以依目前的状况来看，全国的施打率、接种率都还不到10%，而且我们整个防御能量是很低的。所以在这里，正卫还是跟大家报告，我们真的不要放松，也不要轻忽。我知道大家都非常非常的辛苦，但是我们更希望辛苦的时间赶快让它过去。所以在这里，正卫还是跟大家报告，三级警戒依旧存在，还在持续当中，到7月12号。我们依循中央 CDC 的这个三级警戒，来做，我想这是一个最安全的方式。第二个，正卫不希望因为开放而让其他的30万乡亲陷于危险之中。记者会上，徐县长说，疫苗严重的不足，希望中央给花莲县足够的疫苗。对于摊商无税籍、无劳保，可至卫福部申请摊商纾困金，到8月30号。而暖心食堂7月2号到12号开始实施暖心食堂，民众可以到花莲县13间户政事务所、6间社福中心兑换食堂券。县长许正卫再一次呼吁乡亲能够进行新冠疫苗的施打，才能够成为解封最好的解药。这个社福中心来发放我们的取餐券，而在13个户政事务所的服务时间是礼拜1到礼拜5上班时间，而在5个我们社福中心是礼拜1到礼拜6。礼拜1到礼拜6，我们这个方案会从7月2号开始施行，7月2号也就是礼拜5开始施行。我们更希望中央赶快把疫苗购足了，让全国的乡亲都有疫苗可以打，这样子才是真正把这个才真正是新冠肺炎最好的解药。过几天就要打疫苗了，所以我想请各位乡亲长辈先做好准备。那我们会非常认真的来为大家服务。记者林杰，花莲市采访报道。